示爱方式 Top 3，最后试探法。酒是促进情感交流、诱发酒后吐露真情的最佳催化剂。总之，据不完全统计，表白和被表白多在喝醉以后。你干什么？刘总，这样显得更真实一点，对吧？咱们打个赌，你说田助理会不会趁您喝醉以后偷偷的向你表白？谭德柱，你可以撤了。收到。喂，你好。喂，您好，请问是甜甜小姐吗？柳先生在我们这里喝醉了，您可以过来接一下他吗？能是能，但……好的，那我把地址发给您。喂，不是，喂，有没有搞错呀？这么晚让我去接，唐特助是罢工了吗？刘总，刘总，刘总，你怎么醉成这样了？刘总，田助理，我不想回家，家里太空旷，都没有人陪我。酒量不好就别硬撑了，这大晚上喝成这样，家里的被窝它不香吗？慢点，慢点，撑住，你永远叫不醒一个装醉的。天哪，还好是我。要是换个力气小点的女生，估计会把你放在地上拖回来。好痛！没想到田助理竟然这么热情，居然壁咚我。那接下来是不是要表白了？她的眉毛好好看啊，皮肤怎么这么细？还有这唇怎么这么像果冻啊？我在想什么？走了，就差临门一脚了。田助理不会因为害羞临阵脱逃了吧？哎，田助理，争点气呀！还说我睡品差，我才冲了杯蜂蜜水，你就睡到地上去了。刘总，你醒醒，你都睡地上了。哎，刘总，这是蜂蜜水，你喝一口醒醒酒。田助理。
你好像有话要对我说呀，你说吧，我都会答应你的。你说真的啊，刘总？ Come on, baby。是这样啊，你的病呢已经好了，我对你来说，应该不算是个助理了吧？当然了，你对于我来说，早就不是个助理了。那我以后可不可以不要以助理的身份被你召唤到身边啦？可以啊，你说吧，你想换个什么身份，我都答应你。Come on。那太好了，我希望我的业余时间可以有更多的自由。可以啊，毕竟我是一个尊重员工、有自己业余生活的老板。介于今天晚上我照顾你到半夜，明天我可以调休半天吗？行。谢谢刘总。那我就先回去了。你现在就走啊？现在已经很晚了，很快就要明天了。我可以调休了吗？拜拜。田助理，谢谢你今天晚上的照顾。哦不，现在不能叫你田助理了，只能叫你田设计师了。不过，这么叫有些别扭。为了显示我们曾经是亲密的搭档关系，我可以叫你阿田，或者小甜甜，你选择一个吧。阿田，小甜甜。晚安，阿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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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什么鬼啊！